主后2026年6月初8，每日圣安宫读经。王荣耀的有表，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《列王记上卷》第4章第1节到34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《列王记上卷》第4章。所罗门王做全以色列的王。伊的人神记伫下面，撒督的囝亚撒利雅做祭司，示撒两个囝以利何列甲亚希雅做书记，亚希律的囝约沙法做史官，耶何亚大的囝比拿雅做元帅，撒督甲阿比亚他做祭司，拿单的囝亚撒利雅做总督长，拿单的囝撒布特做祭司甲王的顾问，亚希刷做宫廷总管，亚大的囝亚多尼兰做强制劳工的监督。所罗门伫以色列全地设立12个总督，为着王甲王的家族备办食物，每年逐个人共计1个月。因的名记伫下面，便互你伫幼发莲山区，便底格伫马加斯、沙宾、别示麦、以伦、别哈兰，便希色伫阿罗卜，嘛管理sở哥甲希弗全地。便阿比纳达伫多尼的全山地，伊娶所罗门的查某囝他法做某。亚希律的囝巴拿伫他纳、米吉多甲瓦群撒但、亚苏列下平的别善全地，对别善到阿别米荷拉到约缅迄边。便基别伫基列的拉木城，伊嘛伫基列的马拉西子孙埃尼遐个城，巴珊的阿尼哥别地的大城，共60座城，拢有城墙甲铜的门串。约多的囝阿希那达伫马哈念。阿希玛斯伫拿弗他利，伊娶所罗门另外一个查某囝巴实末做某。户斯的囝巴拿伫亚瑟甲比亚略。帕罗阿的囝约沙法伫以萨迦。伊拉的囝示每伫便雅悯。乌利的囝基别伫基列地，就是以前阿摩利王西宏甲巴珊王国的地。另外有一个总督长管理所有的地区。犹大甲以色列的人口侪甲亲像海边的沙，因粮食充足嘛真快乐。所罗门管辖对幼发拉底河到非士人的地，直到埃及边界遐个国。所罗门在生的日，因拢进贡归顺伊。所罗门逐日需要的粮食，幼米粉5000公升，粗米粉10000公升。牛条内饲的肥牛10只，草埔的牛20只，羊100只，还有鹿、羚羊、赤鹿甲肥的禽鸟。伊统治幼发拉底河西边所有地区，就是对提弗萨到加萨遮个王国，伊所管辖的全地拢享受太平。所罗门活地的日，对单到别是巴的犹太人甲以色列人，
拢伫因的葡萄树甲无花果树骹安然徛起。所罗门有4万斤拖战车的马条，阁有12000个马兵。遐个总督逐个照因负责的月份，为着所罗门王甲王宫内的人准备食物，连一项都无欠。因阁照因的职责，为着战马甲其他用途的马，运送大马甲草料去需要的所在。上帝赏赐所罗门极大的智慧、聪明，互伊的理解力亲像海边的沙，袂娘直。所罗门的智慧超过所有东方人的智慧，甲埃及人一切的智慧。伊的智慧赢过所有的人，赢过以斯拉人以探甲马哈的囝希曼、甲国、达代。伊的名声传到四围达国。伊做箴言3000句，诗歌1005首。伊讲论草木对黎巴嫩的片叶树到墙仔顶发起来的牛七草，嘛讲论走兽、白鸟、虫豸、鱼类。列国的王听到所罗门王的智慧，就拢派人去听所罗门智慧的话。王荣耀的有表，所罗门王用智慧治理国家，建立稳固的政权，成功发展经济甲外交，互以色列达到前所未有的辉煌境界。所罗门的智慧超越东方甲埃及学者，国家因为安尼繁荣昌盛，甚至踮伊治理期间，月仔无算得什么。伊上深刻的洞见是，敬畏上帝是智慧的开端。真正的智慧，毋是出自人的才智甲成就，而是源自对上帝的敬畏。现今，咱活踮科技急速发展的时代，人工智慧 AI 技术、手机仔甲数位革命，拄正不断翻转世界。资讯流通的速度超越以往，总是人类是毋是因为安尼变甲搁较有智慧咧？随上人类可能得行往搁较大的牛迈，因为远离了智慧的源头。当然，我靠家己的科技甲财物，掠做会当掌控一切。却忽略对上帝来的智慧，就容易陷入骄傲甲混乱之中。人类的语言甲科技本应促进世界的和谐甲进步，但是圣经就使甲是另外一面。自创世纪第4章开始，拉麦的家族开创曲目、音乐甲金属工艺。显示人类文化的发展，总是常时伊也夸耀家己的暴力甲权势。到发生巴别塔事件，更较清楚显明人类的骄傲。人企图借着科技和语言的力量，建立家己的国度，传扬家己的名，毋是要荣耀上帝。总是真正的智慧不在伫人家己的能力，是在伫敬畏上帝。所罗门的治理也有表基督的国度。伫所罗门时代，以色列国力达到巅峰，外邦各国拢仰望伊的智慧。示巴女王远道而来，聆听伊的言语，搁献上贵重礼物。这一步一步，有时基督的再来，万国万民拢要归向伊，敬拜伊做万王之王。总是所罗门晚年因为妃嫔的有隙远离上帝，转而拜偶像，
最终导致国家的分裂甲衰败。可见，人就算拥有极大智慧甲荣耀，若失去对上帝的敬畏，最终也会走向衰败。相比之下，基督的荣耀永袂衰残。当伊搁再来的时，将建立真正公义甲和平的国度，无搁再有罪恶甲腐败。以赛亚书十一章第29到第40上半段描述迄位将来的弥赛亚。上主的神要甲伊同在，就是予伊有智慧甲聪明的神，有计划甲能力的神，有知识甲敬畏上主的神。敬畏上主是伊所喜爱，伊袂照目睭所看见来审判，嘛袂靠耳孔所听来判断。伊要用公义维护善车人，用公平保障互人看无起的人。伊要用公正的裁决做棍，讲迫害者，发命令处死邪恶的人。基督就是先知预言的弥赛亚，伊的智慧甲统治远远超越所罗门，佮带来救赎甲永恒的平安。所罗门的荣耀只是基督荣耀的影。世上的智慧、科技甲文明拢会过去，只有敬畏上帝的心才是永恒的条件。当咱心点这个充满富贵资讯、科技挑战甲文化冲击的世代，互咱转来到敬畏上帝的根基，追求对伊来的真智慧，佮有被迎接基督再来，充满荣耀甲公义的国度。默想，所罗门的荣耀落尾会过去，只有敬畏上帝的心会当存到永远。所罗门的荣耀落尾会过去，只有敬畏上帝的心会当存到永远。咱同心来祈祷，亲爱的天父，求你教我无倚靠家己的聪明，简单独独敬畏你，互我一生行踮真理甲平安中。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